什么是二极管的软故障？其实不单指二极管有软故障，三极管也会有软故障。在路测量它是好的，拆出来单独测量它也是好的，但是有时候它会有故障，出现漏电、阻值变大，甚至击穿的状态，让整个机器有时候正常，有时候不正常。客户在家使用机器的时候，偶尔它出现故障了，然后呢，拿来给你修的时候，它一切正常。这个时候就要考虑相关电路的元件出现了软故障。比如假设这个二极管在路测量没发现什么问题，拆出来测量也是好的，使用的时候有时正常，有时不正常。一台不正常的机器，你拆出来接上电，它又正常。这种情况通常是某个元件出现了软故障，当然不一定是二极管。电视机、显示器、空调，甚至一个开关电源都可能会出现这种情况，就是有时出故障，想修的时候它又正常。这种通常就是里面的元件，特别是晶体管里面的某个元件出现了软故障。出现软故障，其实元件它就是问题元件，没有彻底的坏，处于一种病态。比如它不能承受高电压，装到电路处于电压比较高的状态，它就不能正常用。但是有可能你用到 10K 档来测量的时候，由于 10K 档内部装的是9伏电池，测量二极管的时候，它可能就会出现反向漏电的现象，或者是在9伏的时候它还没有漏电，装到电路上更高的电压的时候它就漏电了。再一种情况，它可能承受不了高温，在常温情况下它是正常的，在常温的时候测量它是正常的，没有漏电的，或者是正向阻值也是正常的。当我们用电烙铁靠近它让它发热，或者是用吹风筒吹它，温度比较高的时候测量可能它就是坏的，它就会反向漏电或者正向阻值变大。第三种情况，它已经无法承受大电流，电流比较大的时候，它就会出现阻值变得很大的情况，或者反向漏电的情况。我们用万能表测量它的时候，电流是属于小电流，它可能处于正常的状态，但是一旦装到电路里面使用，通电的时候它就不正常了。比如整流二极管，如果它的阻值变得很大，那么整流输出的电压就会偏低。工作状态输出电压变低，可以考虑其中的一个可能是二极管损坏，或者是出现了软故障。怀疑它是软故障，最好的办法直接换掉。最后总结，软故障有可能是在工作状态的时候偶尔出现击穿、阻值变大，或者是反向漏电的状况，也就是这个故障还没有彻底的出现，在某些电压、电流、温度的条件下它才会出现。用普通的手段测量这个二极管是好的，当然如果你能够给它极限的电压、电流、温度测量，可以发现它是坏的。而使用的时候呢，有时候正常，有时候是不正常的。客户拿回家的时候使用，偶尔就出问题了，拿来给你修的时候它是没有故障表现，这种都是属于元件的性能已经变差了，耐压变低了，无法承受高的温度了，或者大的电流了。这种情况如果知道了故障的现象和相关功能属于哪个部分的电路元件来负责的，
那最好的办法就是代换。代换法在维修中是一个很实用的方法，甚至有时候不是换一个元件，而是换一个功能电路里面的几个元件，比慢慢查故障效率还要高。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希望有不同见解的朋友在评论区进行评论。